为了鼓励农民生产优质的农产品，民间向农会举办南投县红龙果王来杯优质果品品鉴竞赛，透过活动，让农民了解家己所种出来的水果品质，也让消费者一旦选买到上优质的农特产品。民间乡红龙果栽种面积是全台第一，往来一年的产量有40,000吨。为此，南投县政府辅导民间乡农会来办理南投县红龙果王来杯优质果品品鉴竞赛，希望让品质不断来提升，进一步增加农民的收入。即摆完全咱农会，包括咱公所、农政单位一再要求，要拆开农药的残留，往来。尽量降低成本啊，从品质留到最高吼，来以这这条农民吼上大的收益哦，这是咱民间乡农会甲公所农政单位所举办的一个目的。因为今年可能是闰四月的关系，其实天气蛮热的，果要做大其实蛮不简单的，因为下果要做大其实蛮不简单的。办这个活动对于我们提升火龙果的品质是有帮助，可以让我们互相交流。品鉴的重点会来看水果的重量、风味、口感、甜度以及外观等等进行评选。参赛果品外表甲果肉拢未因有烤伤，才有机会得到好成绩。果种的部分，当然大家都希望越种越好，因为表示水分多。在外观上面，我们不希望有看到病虫害。然后整体的鳞片是很新鲜、很均匀。另外就是在口感上面，很多人不敢吃红龙果，是因为它会有一种臭脆味。所以臭脆味这个部分，第一个就是首先要排除掉。往来在市面上是真普遍，平时也特别来教大家要安怎选，才有法度选到甜够好食的往来。一般第一个要挑的方式就是，我们一般挑凤梨，一般要挑这个长度。不要太长的，尽量比较短一点的，这样子它脱尾的品质的差异性会比较小，这是一个。那另外一个是我们比较容易挑的，大概是果实的重量。那果实的重量的话，我们一般的建议重量大概在2.5斤到3斤这个附近的凤梨，它的品质一般会比较稳定。这个品鉴选定台农17号金钻往来品鉴，趁即卖到时，农会也欢迎乡亲多多来捧场县内的农产品。因为咱这块。包括山台地吼，伊是红土的，以弱酸性土质非常适合咱往来的栽种，啊，甚至一寡农友非常用心，伊过来甲牵水吼，牵咱的深井水来灌溉，所以伊的肉质甲伊的风味吼，非常的稳定。啊，咱感谢农会吼，会用来办这个活动吼，来推广咱民间上上适当的季节的往来来，互咱消费者食吼。本次比赛往来组甲红龙果组分别由农民吴信贤以及洪玉泉摕到第一名。除了奖金有10,000元以外，农会嘛预计伫7月19号举办颁奖典礼，为农民勉励。记者廖伟林采访报道。